还记得那天那个自称是阿拉丁的男生吗？被抢走一条项链。你这样一个重物质、重外表的女生，当然可以为了一条项链随随便便抛下对雨绵的承诺嘛。以貌取人的人，就应该被教训。如果你在家里可以把头发绑起来，头发就不会像现在。宝贝，我以为我忙了一整天，你在关心我，结果你只是在跟我讨论生活公约。等一下，零钱你留着，不用找了。